morning。射箭头。好的，前面就是非常著名的七彩石了，网红景点。对，人非常非常多。纯粹人造的，也就到今年为止，明年就delete 掉了。功课做的挺足。对。对，来，加州的朋友，我们往这边看。这边你看七彩石，为什么说七彩石呢？这其实它颜色不止7种。你们哦，真的吗？我觉得。9种，至少9种、10种颜色。还真的是啊。对吧？还真的是。哎，那为什么在七彩石呢？是吧？OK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介绍一下。来这边的朋友，我们往这儿看哈，这是加州的朋友，这个地方叫 Maricopa Point， 具体是看什么的？是一个点，是个 point。运气好好，拍到它。它吃吗？不行吧，它是。对啊，跳逃了。
Hey Alexa, open the curtain.